微看不见，额上耳朵就以为听不到，而真理在心中，创痛在胸口，还要忍多久，还要沉默多久，如果热泪可以洗尽尘埃，如果热切可以换来自由，让明天能记得今天的怒吼，让世界都看到历史的伤口。中国劳工论坛沉痛悼念李邦恩的死亡，呼吁广大工人阶级继承他的遗志，继续推动中国独立工会运动。